这是葱，这是猪肉，这是酱油，这是玉米淀粉，这是盐，这是水，这是辣椒酱，这是蔬菜油，鲜切豆腐，然后切葱，加玉米淀粉和水，再拌。加猪肉和蔬菜油和葱，再拌。再加酱油和盐。从锅里拿出来猪肉，加豆腐，然后加酱油和盐。加玉米淀粉和水，再加猪肉，最后再加辣椒。拿出来麻婆豆腐。